大家好，以下是网路天空，很高兴为大家介绍我们的外接音效卡 HF 5000 Pro。它在这个连接电脑的时候，如何停用旧的音效卡，然后顺利的使用它的一些步骤。那在这里呢，我们以 Windows 7来做范例。那如果是 Windows 8、Windows 10的话，也是类似的情况。也就是说，我们在这个看到把我们这个外接音效卡已经接到我们这个电脑的 USB 插孔之后呢，我们按滑鼠左下角有个开始，这边有个控制台控制台，我们看见这边控制台控制台我们按下去，我们会看到这边有一些选项。那这些选项呢，有一个叫系统。我们在右边这边有个系统可以找一下。那系统点下去之后呢，我们会看到这边有个装置管理员。那看到装置管理员之后，我们再点下去，就按是否要允许下列程式变更这部电脑，按是。然后我们会在这里看到装置管理员里面有很多的选项。那其中有一个叫音效、视讯及游戏控制器，我们把它展开。那像这边我们看到，这是3块的不同的音效卡，有内建、外接的。那其中这个 CMG HF-5 就是我们要的，我们现在使用的这个音效卡。那其他2个呢，像第一个是 AMD 的 High Definition Audio Device， 那第3个是 Retec High Definition Audio， 这2个呢都是我们主机版内建的音效卡。也就是说，在这里第一个跟第3个我们都要停用掉，我们按滑鼠右键就可以把它停用那把这个第1个跟第3个都停用掉，留下我们要的，这是我们要做的，把旧的音效卡停用这个很重要的步骤。如果你不这么做的话，电脑不知道你要用哪一块音效卡，因为你现在有3个音效卡，也许你有4个、5个来自于蓝牙啦，或者摄像头啦，上面的麦克风或者音效卡。那不管是多少个，最后只能留下这个 CMG HF-5， 其他呢就要停用掉，不然的话电脑它可能不知道你要用哪一个。所以这个步骤呢，就是把旧的音效卡在控制台的装置管理员把它停用掉，是非常重要的。如果你不这么做，也许你可以抓得到我们要的外接音效卡，可是也许他抓不到，他抓成另外一个，那这样子呢就造成我们的困扰。有时候我们会误以为音效卡故障了或坏掉了，其实不然，是因为我们没有停用旧的音效卡所以大家还是习惯在这个拿到这个我们外接音效卡的时候，学会把这个旧的音效卡停用掉这样呢才能一劳永逸。我们也可以检查看看我们现在音效卡是哪一个这个必须要由手工来做这个操作因为电脑它不知道你要用哪一个不要用，它不知道。好，那这样做完之后呢，我们一般如果有时候我们有些朋友看不到因为他可能是用类别像这样子的画面。那这样我们怎么找到我们的这个装置管理员呢？我们在这边有一个硬体音效那我们可以点进去，这边呢有个装置和印表机，那右边有个装置管理员，就在这里一样我们可以改变它。我们又回到刚刚那个装置管理员的画面了，有没有？所以说这个也是可以有这个步骤，也可以到达同样装置管理员这个步骤所以因为不同的电脑可能有不同的这个检视的方式所以我们要习惯我是小图示的话，就像这样子一样，在系统里面可以到达我们刚刚选的位置。那这个地方我们看完之后呢，我们再看声音的部分。第2个步骤我们看声音，在右下角这里点去声音，结果我们点进去，我们看到这边有一个播放。那播放是谁来播呢？是 CMG HF-5， 好，这是预设的装置，那表示正确的。录制是谁来录呢？也是 CMG HF-5， 那表示播跟录都是由我们想要的这个音效卡来负责。那其他的我们没有使用
啊，这是检查看看。好，那如果你是 Windows 7，你也可以在右下角那个有一个小小的喇叭啊，那边也可以进到这个声音的画面来检查看看。那我们做完这些2个步骤之后呢，我们一般就电脑重开机。好，电脑重开机之后，我们再回到一样这边的这个刚刚讲的这个系统的部分啊，装置管理的部分，去看看，是不是设定没有跑掉？是装置管理员进去之后呢，它音效、视讯及游戏控制器是不是其他的旧的音效卡都停用掉了？只剩因为停用它前面有个黑黑的向下箭头，大家看到吗？哈，那这个就没有停用掉啊，中间这个没有停用掉，所以这个你也可以停用。如果全部停用就没有音效卡了啊，那当然不是。那我们这个是当然不能停用啊，那这样就正确了啊。你重开机之后发现这样就正确，也就是说它没有光碟可以安装驱动程式，它是自动安装的，只是你要把旧的音效卡停用掉，这件事情很重要啊。我们刚刚讲过了。那这样子之后呢，如果你还有问题或困难的话，可能是你 USB 槽要换一个插哦，最好是插在桌垫的后面的 USB 槽啊，这样比较好。那如果是这个笔电的话，你可以插另外一个 USB 孔，看看是不是就抓得到了啊？那一些其他的其他的问题的话，我们在网页上呢还会做更细一步的这个说明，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们如果在使用新的外接式音效卡的时候呢，把旧的音效卡怎么在控制台里面的装置管理员呢把它停用掉的步骤哦，希望大家呢能够学会这个步骤，那这样以后也比较不会出现太大的问题啊。那谢谢各位。